我们铁粉的话就是，铁粉是怎么选出的？我们铁粉的话就是用我们就是在疫情期间这段时间，那我们经过我们大数据分析，因为我们疫情搭车会需要要求要就是留我们的电话嘛，那留电话我们就大数据分析出来之后，他在我们这段期间搭乘我们台南台北或是台中台北这种中长途路线，达到250次以上的，那我们就会前面有选10组出来当做我们铁粉这样子，就是对我们疫情期间也是不离不弃这样子，对。今天有什么样一个特别的活动？那我们今天活动的话，就是在因为我们是针对政府有对我们做一个客运运量的一个补贴，好，那这补贴就是希望我们提升运量。那在这疫情趋缓之下，那我们也看到我们运量慢慢的回升。那我这回升之后，我们的话就是有在7月到9月期间，哦，就是有请，就是有针对去抽奖之外，那这些铁粉呢，我们会邀请他来台南这边哦吃住。5星级饭店，然后就是有府城，然后2天1夜的一个活动这样子。那除此之外，就刚刚讲到这些，在7月到9月期间搭乘我们核心客运的呢，就是他也可以做抽奖，然后抽奖里面就是可能有一些最大奖有机车、手机跟手表这些，这样子。听说还有一个特别的奖。哦，对，那我们特别奖的话呢，就是呢，我们抽出来的乘客这几位特别奖，他在今天我们会抽出3位，那他们就是能够在这1年期间。他有免费搭乘我们核心客运任何路线的一个权利，这样子是完全免费的。对。那疫情之后，我们载客量提升多少？疫情之后，我们大概载客量我们可能有提升，目前这样趋缓下来，大概有慢慢提升二三十%，往上逐步再慢慢提升这样子。对。